寻爆裂。大风雪雷雨，我不怕，我满身都是疤，拼了命的转，不让天滑下悬崖。那长夜来呀，我撑着下，我早就痛了吗？哪管日月不照我的天。生来无意中，打算什么落魄思变，破风心而破，守护我的千言难眠，抓不住风雪，命途难捉摸。夜风杀我昼夜，当我冷冻杀我主在夜，我们下夜再见不得面，下过雨的天难走险，我靠四海寻宝猎。尖叫声再大一点！让我们欢迎王菲菲。Hello， 大家好，我是菲菲，非常开心哦，感谢元哥的邀请。哎呀，但是特别邀请，是不是？感谢你特别邀请来见证我的演唱会。然后呢，我觉得请到王菲菲女士一直是一个蓄谋已久的事情啊。然后呢，我跟艾伦呢，在这个披荆斩棘的总决赛啊领奖的时候啊，严重感谢王菲菲女士，因为也是因为菲菲的存在，所以我们拿到了这个年度的这个唱跳的这个就是最好的那个荣誉。非常，我已经收到了你对们的感谢，然后我也非常的感谢哥哥们，因为有你们，所以才有这么棒的一个舞台。我的快乐这个舞台真的是我一直跟哥哥们说，我说这是我的职业生涯中真的排行前5的舞台当中的之一，非常感谢。所以前4是哪几个呢？就是前4的那几个就是好。但是当时就看这个舞台的时候，就是包括志玲哥啊，就是然后大湾仔的哥哥们，然后都非常的喜欢，他们也觉得就是这个是姐好。哎呀，算了，我害羞，我现在还是在紧张，因为刚刚一整趴其实就像一个考卷一样，就是因为它一整趴就是设计成一个音乐剧的形式串联到了一起，对，所以我想表现的好一点，然后让志玲哥能够就是到时候能够多点评我一下对。等会儿我也期待志玲哥点评一下我。哎，对，是不是？我也觉得啊。那我们等会儿就那个建个小群，好，哥拉进去。好。希望有机会啊，也能跟志玲哥合作一下，好不好啊？哎，我跟志玲哥合作过一次。真的假的？是拍戏吗？还是舞台？没，就合作过一个舞台。哦，一个舞台，那还少啊，那可是巨星啊，这。对呀，那非常。那我下次跟亮亮姐合作，好不好，亮姐？OK， 所以呢，在这里呢，再次的隆重的感谢王菲菲，谢谢。
啊，因为确实菲菲是我觉得就是行业内就是唱跳演，然后就是各种业务加一起就是最好的，没有之一了，真的就是这个综合实力。所以就是我这次也是希望能够把宝莲这样的一个我们就是哥哥跟姐姐都有的舞台，然后一起mix 一下，然后一起。可能有且只有这么一次，真的是我们一起对为大家奉上的舞台，大家喜欢吗？喜欢。谢谢。真的，今天深圳场的观众们、粉丝们真的有福气了哈。是，你看看，对吧？而且你知道动用了多大的灯，哇！我跟你说，远哥的这个舞台，哇，我来了之后，我觉得这真的是我们歌手梦寐以求的舞台。哎呦喂！无论是舞美也好，灯光也好，那是花了钱的。哎呦，那个休息室啊，准备那个小零食，你看看是不是？真的是深得我心啊！哎，那你喜欢就好，好不好？哎，所以呢，就是今天呢，我觉得菲菲来呢，也不能让她随便就来唱那么一个舞台，是不是？菲菲一直都是很 international 的舞台，对不对？是。她自己的演唱会，据说啊，有20多首唱跳，对，是不是？一场演唱会20多首上跳，我都搞不了，我真搞不了啊！我最多10首啊，10几首差不多了啊。可以的，对不对？远哥可以的